我知道，这可能是我做过最笨的选择，但是我真的没有别的办法。和你在一起的这段日子里，我真的很开心。 很幸福，这段快乐的时光就当做是我偷来的吧。我离开了，对你、对小然都好。周志飞，你一定要。 幸很幸福，很幸福。怎么会是故障模式？您好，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接电话呀。您拨打的电话正在通话中，请稍后。说话，你最好别跟我开玩笑。 难道去公司了？三宝，你们在公司附近分头找。小池，你去公交车站，我去车站。<好>喂，周总，你可算接电话了。是关于花花的吗？对，是的，他不见了，我们就在找。我马上去公司。 志飞，对不起。施花花。徐小姐，我总算是找到你了。你怎么可以这么不辞而别呢？我，我不管你有千百个离开理由，你这样对周志水公平吗？难道他不值得你一个道别吗？ 别呀、啊！谁让你走？吓死我了、哎！你可真行啊！你说走就走，不准走！谁让你走了啊？欢欢<慌>自从他的出现，改变了我的生活。 让我的生活有了色彩，但我就是无时无刻的想去靠近他，接近他。 喜欢吗？我喜欢你，我最最最最最最喜欢你。你也是我周志飞的专属，不会丢，谁我都不会让。